自从桥梁年久失修塌方后，铺了铁轨架起了桥，虽然时不时有过往车辆掉进水库，但也已经运行了2个月，大大方便了村民的出行。由于阿强小孩一直高烧不退，家人都焦虑不安。一早阿强就急忙带着小孩想出城里去看，没想到车速快过铁轨桥，给磕掉了一个车轱辘，还好人都没事。没注意到前面异常的女司机直接加速想超过大巴车，结果把大巴车司机也给吓得不轻，结果双双摔进了水库，真是惨。二狗的2个死党初次过村里来玩，第一次见到这种铁轨桥，直接把他们惊呆了，所以开得非常缓慢。谁知道迎面驶来的一辆大 G 嫌他们墨迹，不耐烦也驶进了铁轨桥。2辆车司机都在桥上大声嚷嚷要先过桥，还不时的猛按喇叭表达着不满，这可怎么办？更没想到2辆车直接在桥中间斗起了牛，吓得两边过往司机大呼危险，快停车！可还是来不及了，2辆车一前一后都掉进了水库，这下悲剧了。